Peter Chan， 就不能写中文名字啊？问妈妈。你老公今天没跟你来？他在忙。最近比较少见他跟你一起来。都叫你早点回来了。明明知道我今天 office 去洗澡。其他人呢？吵架了。你下午还补课吗？嗯。你父母呢？ Parents 不在，他们经常出国。这，吃完你懂得从这里回家吗？懂了。家畜。 校长找我。Can you please tell me what's going on here?